早上十点半的时候啊，我在那个搬货店里的送菜电梯，就刚好被那个货物纸箱的耳朵卡住，我把它就是有点蛮力掰开一下，拿出来之后，结果那个纸箱门就弹下来，然后就插到我拇指上方，赶快跑去旁边的警察局，请他们帮我叫救护车，就到旁边新楼医院，缝了5针，大概11、12点的时候又回来继续站一下柜台。